开播以来屡创收视佳绩的花千骨，不仅全网点击量突破100亿大关，更是带动了相关周边产业的蓬勃发展。而继上周小骨头得知自己是师父生死劫后，相爱相杀的虐恋情节即将正式登陆荧屏了，说的小编也是一阵小激动哦。7月25日，花千骨 3D 看片会上海站如约举行，单春秋大护法阮伟晶携手呆萌的清水妹妹鲍天琪现身活动现场，与粉丝亲密互动。可是我的梦中情人，如果我是满哥哥，你会接受吗？太难追了。阮伟晶更是一改剧中心机腹黑形象，与女粉丝互诉衷肠，还在现场大跳发功舞，绝对是嗨翻众人的节奏呢。圣经，圣经是千古为你准备的，躺在怀里。神一般的组合来袭，真是让人招架不住啊。在网友大吵春秋大神与沙姐姐的激情 CP 时，阮伟晶却现场变身朗哥哥告白鲍天琪。我说善护法，你是真的不怕圣君吃醋吗？对于清水姐姐来讲，我的身份肯定是朗哥哥。清水，我一直都知道你的心意，所以我一直想说的是，我是爱江山，爱美人不爱江山的。对，我是朗哥哥。不是那个美人，不是小虎吗？我确定是清水。为什么迟疑了？因为我刚保护了一下小刀沙姐姐。这告白不够，还行动来凑，你们也是相当拼啊！好男二毛方圆当天也是现身活动现场，与两位主演玩起了卖萌五连拍，并且现场唱起了花千骨的煽情插曲《事业》，人气也是瞬间爆棚。真爱是情是缘，但是念了不是谁，朝朝暮暮的眷恋。小编再次安利，25至27日三天，花千骨6集连播。石虎与小骨头澄清，朔风强吻，漫天戏码也即将强势来袭，小伙伴们可千万不要错过啦。开播以来屡创收视佳绩的花千骨，不仅全网点击量突破100亿大关，更是带动了相关周边产业的蓬勃发展。而继上周小骨头得知自己是师父生死劫后，相爱相杀的虐恋情节即将正式登陆荧屏了，说的小编也是一阵小激动哦。7月25日，花千骨 3D 看片会上海站如约举行，单春秋大护法阮伟晶携手呆萌的清水妹妹鲍天琪现身活动现场，与粉丝亲密互动。可是我的梦中情人，如果我是满哥哥，你会接受吗？阮伟晶更是一改剧中心机腹黑形象，与女粉丝互诉衷肠，还在现场大跳发功舞，绝对是嗨翻众人的节奏呢。神一般的组合来袭，真是让人招架不住啊。在网友大吵春秋大神与沙姐姐的激情 CP 时，阮伟晶却现场变身朗哥哥告白鲍天琪。我说善护法，你是真的不怕圣君吃醋吗？对于清水姐姐来讲，我的身份肯定是朗哥哥。清水，我一直都知道你的心意，所以我一直想说的是，我是爱江山，爱美人不爱江山的。对，我是朗哥哥。不是那个美人，不是小虎吗？我确定是清水。为什么迟疑了？因为我刚保护了一下小刀沙姐姐。这告白不够，还行动来凑，你们也是相当拼啊！好男二毛方圆当天也是现身活动现场，与两位主演玩起了卖萌五连拍，并且现场唱起了花千骨的煽情插曲《事业》，人气也是瞬间爆棚。真爱是情是缘，但是念了不是谁，朝朝暮暮的眷恋。小编再次安利，25至27日三天，花千骨6集连播。石虎与小骨头澄清，朔风强吻，漫天戏码也即将强势来袭，小伙伴们可千万不要错过啦。